再来，种植不能无效掉，还面临到一个问题，你是否真正是侵权的？这还有疑虑。再来，你真正侵权比对你考不过，真的现在产品，那我们顶多看你有没有附件做回避设计。那如果回避设计不过的话，那还有2条路啊，你要不要寻求授权嘛？再来，你非得要这样做嘛？我们常常会觉得说，一个产品注定要生产的过程、贩卖的过程当中，其实已经注定以后的一个侵权所在。这个东西都是一个因果关系。再来，由此及彼的真正意思就是说，我们借由细分专利延伸复杂的一个以正透的关系来激发创意的发想。很多的专利前案其实应该善于运用，不是把它当做一种绊脚石。我觉得应该把它当做一种垫脚石。同样一块石头，你绕不过去，你就跳上去。你不能把它认为就是说它是挡在你前面阻却你成功进步的一块大石头。你既然要做专利检索，你必须要有这样的认知，就是说捞出来这些资料是知识之谜，是来借由比较的过程当中，怎么样去站在这个巨人的肩膀上面看得更高更远。我常跟客户讲说，你侵权表面上侵权是必然的，因为英雄所见略同。你又不是很落实专利的保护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跟欧美这些先进的国家，你永远可以在人家公开公告的资料库当中找到跟你相似的这样子的一个方向。所以我就觉得说，这个东西事实上你在帮客户检索，在面谈过程当中，一想到我脑海里想过就是说，8、9个例子应该都有。这种东西其实存在的一种，我觉得是一种宿命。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很多的创新都是来自于很多国外的一种情报的期待，那只不过现在在这个岛国里面没有人这样做而已。但不见得代表你这样子是在这个国家这个区域里面没有这样做代表你创新。很多东西其实事实上在借用一种刺激的思维当中，其实你骗得了你当下没有这样的信息，也就是说，你借由知识不对等的情况之下来产生这种创新的创作，那是一时的。你在产品在贩卖把时间拉长，人家的专利浮现，你的产品遭受被控诉，其实那是必然。所以为什么我们很多的创新跟我们为什么要付国外的权利金那么不对等？其实我觉得追根究底。你前面很务实的工作没有做，你没有把这件事情都做出来，你要知识知彼，你自己非常清楚，你这个 idea 来自于哪里。我们常接触到很多发明人，其实谈到一半他就不想再谈，我们都非常清楚他为什么不想再谈，因为一谈就破功了。我们要想说，你知道别人怎么做的啊？他现在产业怎么样？我不知道。我们也曾经当过发明人，我们在设计很多东西。我们的一个思路，我们常常都必须要被激荡，甚至我们在讲激荡的过程当中，我们会琢磨很多哪一些东西是因为激荡而产生这样的idea。但是呢，往往我们在面临到帮客户做专利布局申请的时候，我们谈到那个临界点的时候就没了，仿佛他是天生的发明人，他就产生了这样的idea，然后要做专利的申请。所以这样子的经验告诉我们，就是说，其实这种产品以后的专利布局是有问题的，它是有问题的。你不去重视它，我常常讲的，你不去重视别人的专利，人家的专利你会找上。怎么样由表及里，运用 buyer labor 以了解最终现状之前的种种专业意见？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找到一篇认为自己十足相关的专利前案，你也不用太着急，因为那是必然的最终结果的呈现。任何人，哪怕是我们每天在摸专利说明书的人，我们对这个也没有任何修改。我们必须要把它的申请过程的 buyer labor， 甚至我们必须要借重其他国家在 patent family 检索的不同专业的这些所谓的审查过程的这些历史资料，都把它收集出来，我们才有办法借由不同的专家、不同的检索、不同的引证，还有就是所谓申请人在抗辩申请过程当中，他是否有所修改，或者是放弃哪些权利，这些东西我们才能够真正去了解到已经公告了最终的这样的权利范围，它的表现的 scope 是什么。
你才知道拿捏，就是说，它的范围是在哪一些东西是不侵权的，哪一些东西是侵权的。所以我们在专利检索的效用上，前提都会必须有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所以我想说，不厌其烦的跟各位讲这样子的一个叙述，代表了它真正的精神，就是说，你刚开始如果重视这件事情，你可能幸运的，你遇到你申请的专利，刚好遇到那个专利，本来不该给你的准，你也不要太高兴。专利的布局事实上是一种 long term， 它可能随时都要做很多花很多的心血去做专利布局，也不可能就只有说我拥有一片专利，然后我要吃遍未来几年的这个市场，那是不太可能。接下来讲到专利的盲点，专利有没有盲点？当然有盲点。很多的东西是会有单数的，它不是绝对的，因为只要是人，我来参加，只要是人来检索都会有一些盲点。检索过程的盲点，检索结果的盲点，检索十几个盲点。我们分这3大方向来探讨检索为什么会有盲点。在检索过程当中的盲点，就是审查中的案件无法被检索，审查不公开嘛。大家都知道，专利如果一般来讲的话，正常的案件都是申请日期算的18个月才被公开嘛。那除非你自己申请人，你去申请的一个提早公开。那这个部分上来讲的话，一般这些东西实际上都只有在申请人、代理人以及审查委员手上的，任何人是没有办法去找到的。这就是审查过程当中不公开的这样子的一个期间。这个检索过程当中，我们不保证，因为这些东西根本没有办法被touch到。再来，如何降低检索遗漏实质问题？比如说产品跟专利的差异性。这个在讲什么呢？很多的专利保护不到真正产品的要点。很多申请人都说有我有做专利保护了，不管是法理心情我有做专利保护了，但是试问你有没有清楚去了解到你保护的专利是什么？跟你在产品的竞争上来讲的话，取决一个最容易被抄袭的部分，别人最容易侵犯的部分，你有没有取得这样部分的这样子的一个权利吧？还是只是不着边际的？我有取到什么样的专利，然后问题是那个专利到最后你也没办法主张。再来，可能别人也不会做那样子的产品的太阳，那你申请那个专利干什么？所以。对这样子的一个实质问题，就是说你的产品跟专利事实上是不对等的。我跟你讲，绝大部分很多的申请专利，他遇到说他怎么样去保护他的产品，我跟你讲，很少人都不懂，他只知道说我的产品我要保护，那就要看你找不到4个的代理人，很专业的做你产品的全貌了解之后，然后来真正针对一个具有申请价值的部分来去做申请看法，否则你不是说取得专利之后，你就很安心的说我的产品有保护，到时候你的产品全世界都有你的东西被仿冒了，结果你说你有专利，结果拿专利出来的时候，你居然没有办法去告遍所有仿冒你的人。我想说这样的实务的经验所在多有。再来，检索term的不一致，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因为你检索的语句不一致，你捞出来的东西会不一样，所以你可能会有遗漏。你都已经抽丝剥茧了，你下什么看的？结果居然跟那个真正绝对关系的那个专利说明书的代理人写出来那个分是不一样的，那当然就不能立刻到。还有一种属地的限制，属地的限制就是多国的申请嘛，就是说我在整个产品的保护上来讲，我们只能针对某个国家的检索资料库来确定你那个权利在那个属地当中的一种所谓的法律的一种行为，你是不是有侵权的然后你的产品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要所谓的进行制造、贩卖、销售、使用、技术等等这样子的一个行为。但是如果相对的，我们举个例子好了，你的产品是在台湾，那你要做这样子的一个产品的一个所谓的是否有侵权的这样子的一个检索，你可能必须
须要了解到，第一个，你在哪个国家有布局，或者是说你在哪个国家有生产、制造、贩卖、销售、使用。假设你是可能怕被告的人，你申请一个产品，你要了解到说我的产品是否有侵犯到别人，那不是一下子就拿开某个专利资料库就做检索，你必须要去了解到，就是说你这个产品到底销售在哪里，制造在哪里。如果你是制造在大陆，销售到美国和台湾，那这些东西都提得到我们在整个专利侵权行为上面的主张嘛。所以你很前提的必须要了解到，就是说，我可能在大陆资料库我也要捞一下，美国我也要捞一下，他们也要捞一下。那这些资料库你不能相互的去主张因为属地主义就是说，你在美国捞的专利，你只能在美国拿那个专利来进行你这个产品的比对。所以属地种种的限制，你必须在做检索之前，你就要划地之前，就是说，你这个产品对产品者来讲的话，你这个产品到底你在哪个地方要制造、贩卖、销售、使用、进出？对专利权人来讲，我要去抓人家的权利上来讲，也是一样嘛。你先决条件，你要在哪个国家已经有这个专利权，你再来看市面上哪有这种产品来去跟你比对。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所谓的属地的问题。检索结果的盲点上来讲的话，我们分两个，被检索出来的相关专利的实质权利的困难。我一直在讲，就是很多人就是说拿了法律已经公告的不是公开的已经有授权权利的那我们觉得这个东西事实上好像侵犯了，那怎么办？假设它到最后是会被无效的，所以套一句大师讲的，那个就是假的。为什么？因为事实上呢，在专利的审查过程当中，本来就出现这样子的常态嘛。申请的过程、授权的过程，到维护权利主张、诉讼的挑战，都会维系刚开始该你这个专利的实质判断。所以这种东西，其实我们会觉得说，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刚开始，未来可能是一个龙腾的一个诉前准备。我们找到一个拥有权利的专利的过程当中，我们就要启动这个专利的一个实质的调查。真正要作为诉讼的攻防上来讲，我们要提前制作这样的诉前的准备。那这些东西都是会针对这个专利当中，把它拉到一个叫做公众审查的位阶。我们要透过不同的代理，不同的证据的查找，不同专利资料，专利的家族，然后专利的一个审批过程当中的一些证据，来确定这个专利是否可能被无效，或者这个专利是否真正侵权，或者我们到最后产品有没有回避的空间。所以这种东西的一个结果当中，它不是一个定论，它只是一个阶段过程当中我们看到这个东西的起始点而已。所以如果找到这样子的一个专利，不要造成实质权利的困扰，因为它未来被撤销的可能性是非常高的。再来，专家的主观判断，我们常常在讲，不管国内外，我们常做专利诉讼上来讲，我们就会发觉很奇怪。每个人所委任的律师都认为说他侵犯我的权利，被诉方说我们没有侵犯他的权利。那你某种程度你可以发觉就是两个都是专家，但是事实上来讲的话，这些东西其实都必须要走到一个阶段，专利它的有效性。不过依据国内外的所有的惯例，很多在起到诉讼的一个程序上来讲，在诉讼还没有判决之前都settle掉了。因为这些东西其实在整个专利的诉讼上来讲，它绝对不是良造的，它会衍生一个产业，所以对双方不见得都是好事。他们只要能够达到某种程度的一个效果，他可能某种程度会去做一些他们和解上面这些东西。那就我们的经验上来讲的话，我们看很多案例到和解之后，好像皆大欢喜，但是讲的是不是这样子不知道。但是事实上呢，这些东西会不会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在法院上面settle掉而终结了这个案子继续往下走的这样子的一个可能？事实上，就我们的观察上来讲，它会延伸在其他的产业再去发生。我们常常在讲的就是说，很多的专利蟑螂在台湾来做一个专利授权过程当中，它存在些难会发，一发就是说列50几家，然后
就会发觉就有1、2家就给钱了，啊，那给钱的意思是什么？他会发觉就是说，原来那么大咖都给钱，那我们小咖的那就给了。我们帮客户 review 很多这样子的存证信函、这样子的一个法律文件的时候，我们就发觉就是说，其实第一个，为什么台湾在支付权利金上来讲的话，每年都一直在增加？其实我们都很不落实在这一块的根源，所以导致有很多的专利蟑螂，他会去买一些专利来控诉的过程当中，我跟你讲，专利如果在美国起到诉讼的一个位阶上来讲的话，那个价格是非常惊人的，所以很多专利蟑螂他会评估，他会要求就是说，你要不要来跟我打？你要跟我打，你花了这些钱，与其这样，你给我一种权利金，还比你跟我诉讼，费用来的划算。所以他一下子高就高好几十家，那每一家的策略其实都差不多，然后他的策略就会找那一种特别耳熟能详的，在你们业界里面比较有名的那些大咖，然后他就会在存证信函当中就跟你讲，我跟某某家已经取得这样子的一个授权，或者他已经支付什么样的东西，那这个东西你去问他，他也不可能跟你讲。所以在整个这种诉讼策略上来讲，基本上都还没有到诉讼这个阶段的时候，你就已经去判断说我要不要给权利金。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造成了近几年来我们对 NPE 就是 Non-Practice Entity， 就是非实施实体，讲白一点就是专利蟑螂，那么恨气，因为他们就会去拿这些认为是比较 fundamental 的一个技术专利，然后在台湾一些厂商在美国有制造、生产、贩卖这样子的一个实际的这种行为当中，就直接起诉。所以我会发觉就是说这样子的一个，我们每年都要帮客户去review很多案子，所以我发觉就是说，其实最主要的原因的衡量在，除非他认为他自己东西是不侵权，他非常保证不侵权，他就去坚持。但是往往这一些专利跟产品当中，毕竟是少数，很难让各自一方说我绝对相信我不侵权，大家都有那种模糊的地带，在专利还存续的过程当中，就面临到这样的骚扰。其实 NPE 采取的手段就是说，在你给我多少钱，跟你要跟我诉讼的一个价钱当中去衡量，所以就是这样很迷迷糊糊的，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就因为这样子去避免一些新手，然后就是给了 NPE 的一些所谓的授权费。所以我是觉得说，这个东西其实在整体上面的一个攻防上来讲的话，我认为台湾在相对于国外的这样子 NPE 它是不对等的，它不对等，你就不能用制式的，就是说我们从专利的判断怎么样。其实我们常常跟很多客户分析，就是说这个东西其实怎么样我们认为它可能会无效，或者是我们判定你们不侵权，结果到最后，他们会觉得说再继续往下走所花的费用，倒不如现在就赶快支付了事。这是我们的经验当中存在制度之外的一个现状。这也是让你们大概知道，就是说，其实不是那么理性客观的来看到我们在整个专利攻防该采取的专业的态度。其实这之间背后都涉及到一个很重要的元素——费用。你对一家企业来讲的话，他觉得今天就好像我开车出去，我被撞到，不是我撞到别人，所以他法律都会有这种所谓的风险的这样子的一个费用的评估跟提拨。所以他每年这样是因应这样子的可能性上来讲的话，他在处理态度就不会去真正去跟人家做 fight， 就直接去做一个对抗。他会用合理的预算来看说，今天有出车祸了，人家又寄一份律师函来了，那你要不要 settle？settle 的条件是什么？你花的成本是多少？你要诉讼，接下来要做多少？那当然我们要去做评估嘛，但是很显然，也比较遗憾的，在评估过程当中，其实你真正要走的费用绝对是远大于你现在可以支付的。所以这也是一个为什么大家全世界各国对 NPE 一致，我觉得很感冒。但是你又不能不否定，因为法律就赋予他这样子的一个权利。他真的就是专利流嘛？那他就是拿到这些东西，他本来专利权就是赋予他，他有这样的权利去主张嘛。要不然大家要花那么多钱去申请专利干什么？
所以我一直觉得说专利到底好不好，对不对？其实有一本书我下次再跟各位介绍，它有翻译成简体版的，他是一个经济学家跟一个专利代理，在美国几年前就写了一本书。这两个人他是非常反对专利制度，他说专利是发散，专利事实上它不是法律专利，它是揪出了现行专利发散的存在的危机。那这些东西其实我觉得如果在你们学术探讨上来讲，可以是当做一个题目。我下次再把这本书找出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另外呢，我们在检索实际的盲点上来讲的话，我们分3个部分。在整个实际盲点申请时的对比检索，你有一个 idea， 你即将要申请的时候，你至少要知道嘛，因为你没有检索，到时候审查委员也会帮你检索。那不要说现在你忽略，然后到最后花了很多钱，然后审查委员检索到说你这个不具有专利要件，所以申请前的对比检索。再来回避设计的前端比对。假设你都会觉得说你这个产品是必然要申请的一个产品，但是你也做了检索了，你也知道人家已经有用过什么了，哪些专利踩在你前头，那你产品的立项又不可能放弃这样的产品的前提之下怎么办？那你必须要在针对他所主张的权利，看能不能在不改你的功能的前提之下，把你的手段改变，那这个叫做回避设计。再来，跨入产品开发的每个思路，这个就是最务实的，就是说，在产品立项之前，在还没有开发之前，你就必须要准备一下，本公司未来要针对这样子的产品，设计什么样的属性，什么样的功能，我先去了解一下，全世界现在人家有什么专利，有什么技术都已经发表了，那我们才从这样子的一个 patent map 当中来去思考 R&D 的 map，用思路的方式来去决定说到底我们要不要生产，我们能不能生产，我们生产会遇到什么样的风险，这就是一些事情的评估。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专利精准检索，这就是在我们底下的案例还没有揭露之前呢，我们再把什么叫做精准检索的概念来跟各位做个分享。这是一个步骤，整个方法论就是一个步骤。我们假设说我们现在要开始检索了，我们免不了还是要下一个关键词，跟我们 Google 一样，就下一个 term， 然后到专利资料库里面去检索。那个检索可能 OFIL 全文的检索，要不然就设定在 title、abstract 或者是 claim 等等的一个栏位。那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在关键字的检索。好，做一个比喻这个部分是一个繁琐工程，你必须要真正自己去落实。繁琐工程分几个步骤呢？我们想象一下，你就提取几个关键字，然后再做下关键字的检索。你全文检索出来2万笔，没有意义嘛？900万笔跟2万笔，对你来讲，当然对资料库来讲，它是有限缩的，从800万到2万笔，限缩很多嘛。但是对你来讲是没有意义，为什么？2万笔对你来讲跟800万笔是一样的，你不可能去看，不可能去读。好，2万笔，那你可能会做我们刚刚的交叉检索、物理代数的检索、不同栏位的限制，设定到我们2万笔限缩到什么？比如说1000笔限缩到500笔，用这样的方式去调整我们在整个hit 到的笔数。假设我们做这样子的一个迭代关系，如果你能够透过你认为是很主要的关键字词，然后在不同的栏位限缩到，比如说100-200笔的前提之下，假设我们把它调整到，如果说改变这样的限制，到100-200笔的时候，这时候你就要停损了。那停损干嘛呢？停损就是说，其实就是在我们的专利精准检索当中可接受的一个结果的笔数，你就不要再吹毛求疵说我要再捏到什么时候，浪费时间，因为你接下来可能找到很多但是你会相对会意外。我们讲这件事情，等一下会验证。那假设是说100-200笔的时候，你就停损了，逐篇去读，读第1篇、第2篇、第3篇就说明书的栏位信息嘛，因为说明书我们过去跟各位讲的，基本的该有的栏位都有图示还有最主要的就是什么摘要，你大概可以很快速的去阅读
专利说明书的这样子的一个首页，你大概知道说这个专利是不是你要的。好，100-200笔你们读了10篇、20篇都搞不好读到25篇的时候，你觉得这一篇刚好是我要的。好，接下来你要做第2次评准，你不要再读第26篇、第2到200篇，那个没有意义。因为我们现在是在繁琐过程当中，我们要提取的并不是说要找到哪一篇的精准，搞不好有一篇是更精准的，是存在第198篇里面，你根本没有办法去读。但是我们忽略了那些东西的可能性，我们用另外一种方法。假设你读到25篇的时候，这一篇就是我要的时候，你就把说明书的首页的几个分类提取出来。提取什么？提取这个专利的审查委员当初要授予这个专利过程当中他的 comment， 他就赋予说这篇专利是赋予什么样的 UPC 是什么 IPC 是什么嘛，对不对？那是某种程度的专家的总结的见解嘛。好，这些分类过程当中，你必须要建立一个资料库，你就知道说我检索的这个议题当中，它是属于分类的哪个号码。但是这个号码是什么？就只有是那个专利审查的偏见哦。我们刚一直在下个伏笔说，假设这个专利当初是不同的审查委员来审的时候，可能那个号码又不一样了嘛。那我们怎么样去 mapping？ 好，那这个问题就来了，就是说，在还没有 mapping 之前呢，我们先把很多的资料库先建立起来，你大概知道说，这个专利应该要到哪个分类去找。然后，当然你会有很多的一些关键字词，也有一个技术用词，也有专利代理的 term， 也有形容词，也有什么，也有副词，很多的词性没有关系，我们都把它建立我们在检索的资料库里面。未来你在检索过程当中，这都是一串检索策略当中必须要裁剪的 term。好，我们用这样的 term 来做最后的专利的组合，再重新去捞一些东西出来。这些东西就是我们目前要展开的，还没有 mapping 哦，我们要展开的这样子的一个全貌。这些东西大概用分类的角度再辅助我们这样专利关键字。捞出来这些资料，大概就是我们要的专利的组合。你再针对不同的专利来去做专利范围的解读，这个过程当中叫做精准检索方法论。我们这之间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叫 mapping 的问题，是在这个分类当中，我们会混出很多实质相关的、间接相关的这种所谓的 UPC。我们怎么混？我们接下来来跟各位做讨论。所以在做专利精准检索的过程当中，有几个必须要highlight，就是说。专利分类过于繁琐，定义规则分歧，你到底是要用 UPC 的最接近功能，还是 IPC 的应用，或者是德威的应用，还是 IPC 的结合功能跟应用面的分类呢？另外一个，专利资料过于庞大，检索不利啊，咨询人员的技术瓶颈，任务繁琐，研发人员工作过于丰，你好像会发觉每个人都有这个理由，我没有办法很深入去做专利检索。所以必然呢，我们现在很多的专利一直在申请，那很多的专利一直越来越复杂的前提之下，就是在于大家一刚开始好像都没有很务实在做这一块，然后专利专家规避议题。什么叫规避议题？我讲事务所的角度好，我们常常就是说，黄明德很高兴的、兴致勃勃的，然后来跟你讲说，我要办专利。我要申请专利布局，我要申请台湾、大陆、美国、欧洲，我要申请好几个国家，然后我们预算都准备好了，然后很显然是一个财神爷哦，然后走到你门口，然后我就问他说：“那你做检索没有？”他说：“没有。”我觉得这个东西很好。那接下来你的专业表现在哪里？有些时候专利代理有没有这个义务去帮客户做这样的专利检索？这是一直以来存在一个很敏感、很复杂的问题。几年前我们办一个美国跟台湾的专利研讨会，结果美国律师讲完之后，他看我的题目的时候，他吓一跳，他说他们在美国不讲这个题目，不讲专利检索。这其实我后来去理解到，其实跟文化跟背景的专业性有关。为什么？台湾还没有那个气候可以说我来帮你做检索，除非检索是有价值，除非检索是要付费的。但是往往在台湾目前好像不是这样子，就是我检索是免费的。试问，人家把案子拿给你，钱放在你门口，然后你跟他讲就是说，我
我检索到一篇专利哦，跟你一模一样，你不具有专利性，你回家吧，你把钱拿走。我回到一个很实际的问题，就是说，这是台湾的专业在面临到专利服务的这个过程当中的一种很矛盾，我觉得一个冲突当中的一种专业表现。那过去很多一知半解的客户就是说，不然我来找你这个代理人，然后你要帮我免费做检索。我常常讲说，免费是最贵的。免费做检索，我不让他随便找一下检索，我就是检索了。你怎么知道我有没有 hit 到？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在整个客户服务关系当中没有建立非常好的共识之前，其实我认为专利要独立出来分析是一个服务。它跟要专利申请必须要做切割，你不能说我要来委办专利，你来帮我做检索。我说检索有可能，但是我跟你讲，你能不能接受我检索到？我建议你不申请，你付的钱要比你申请还要多。如果这件事情，我就把检索这件事情很扎扎实实就把它做了。这是一个很严肃的问题，很专业的问题。其实这无关道德啊，但是对一个熟人专利资料库的代理人来讲的话，眼睛一眯，大概就知道有没有。甚至很多人他就说，我们要签 NDA 啊，我们要说这个东西哦，我们不能去让人家知道啊，然后我们还没有公开啊，然后什么，结果一语道破。4个的专利代理人，他大概瞄一下你怎么做的，回去他就写一篇专利说明书就做出去申请，不是不可能。所以我是觉得这之间就差别在于，就是说资讯的不对等，申请人。他的位阶，他认为他封闭的认知，他认为他是有 idea 的前提，有专利价值的前提，他就要来做专利布局的申请。但是往往他忽略，就是说我们刚才讲的，你怎么样知识知彼啊、去土存金啊等等的这样，那个都不是在讲那一种口号。那确实就是说，你必须要很熟人的。你有没有去做过专利检索？你好歹你也把台湾的专利检索，你不要说要到美国、到日本、大陆去做检索，你光是在台湾要申请的，你台湾专利的了解程度是什么？我们待会有时间，我们再弄一个影片，也是一样，之前那个老师的 case 我很喜欢，就是把学术的东西拿出来做讨论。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这个东西，在我的立场，我希望把它做区隔。怎么样的区隔呢？我们需要独立的针对某个议题，我们做完整性的做专利模拟分析。不要已经有现成的东西拿来，就是说你来帮我做检索，然后好像又要代理负某种程度的检索的责任，然后又要免费，然后这些东西又附带在申请过程当中好像有必要。我说这件事情没有意义。对一个适格检索专业检索的专家来讲，这件事情是没有意义的。为什么？因为我常常讲的很直接，就是说我随便都可以找2个专利的前案。我来 reject 你这个专利是不具有专利要件，因为专利是什么？它是主观的嘛，所以我会觉得这种东西其实很少那个发明人有这样子的一个见解。